길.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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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今天气温下降很多，风也很大，但一进到蒙古包里面，却是感到温暖又舒适的。这个家庭是占据在这里的游牧民族。蒙古阿嬷告诉我们，她最近关节相当疼痛，而且孙子也在找工作，也是很不容易的。我们听了就立刻为他们的需求来带导。所以我其实那时候开完会，我就想说，天哪，我到底这一次短宣我能做什么事？这样英文能力也没有到那么的好，就是大家都很有想法，然后也要去做那些游戏的道具或什么，但是神不会看我们服饰的大小多寡，然后不是因为我们多好多厉害，他才拣选我们，然后去做这些服饰，而是因为当我们先愿意谦卑自己，然后是跨出舒适圈的，愿意为爱多走一里路的时候，其实上帝就喜悦我们那颗愿意去做的心。会给我们简单喝点东西，简单招待我们以后离开。阿嬷到了蒙古还是阿嬷，一直拿东西给我们吃，怕我们饿。只能说这美味是蒙古限定。如果搭配一些香料那种，那已经很 juicy， 很 juicy 了。另外一种，这个是另外一种，就是另外一个部位。其实我也不知道到底吃了什么，但是是羊的内脏，对但真的很好吃。羊下水，羊下水，羊下。蒙古包外面有好多他们养的马，蒙古人真的自带骑马基因哦。刀卡骑马超帅的啦！你的刘海有点乱了。他是帅哥。哎，他是男生还是女生呢？他是男的。男生。哦，拍照。小心，小心，好紧张的感觉。我屁股要跌下。阿嬷，我们要回乌兰巴托了，你们也要多保重哦。Төвийн халаалтанд холбогдсноос нь 50% хүн хямднаар хийдэг болчихдог. Why is this cheaper than the main? 哦，我的商抛， Some power. 如果是要用那个太阳能板的话，要15000美金。When they need more power, they can use the electricity, the main electricity. 因为上帝让我们能够到各地要建立教会，那还有协助一些教会的话，那我想有一些物资经济上一定是也是在宣教里面的，所以这个就是我们来祷告。这里原本的暖气设备故障了，但是因为缺乏经费，所以没办法维修。冬天马上就要到了，实在没办法想象零下30-40度的时候没有暖气，他们该怎么办呢？За ер нь бол сэтгэл өчигдөр ирээл уулзаал аяг их урам авлаа. Тэгээд яад бол бидний чуулганы өсвөрийн үйлчлэл дээр ер нь жоохон арга барилаа олохгүй жоохон хөвгтэй байсан. Тэгээд өчигдөр бас шинэ санаанууд бас арга барилуудад суралцсан, олж харсан. За ер нь бол яг одоогор үл амар сүртэй болсон. Гэхдээ яг хуу дараагийн удаад ирвэл хамт хүмүүс ихээр айлчлаад тэгээд тэднийхээр бас залбирч өгөөд явбал гэртээ ирж чадахгүй суугаа байж тэгтгэж бас байж байгаа гэсэн. Тэгээд ер нь бол зочид ирэхэд бас монгол хүмүүс аяга дуртай бас баяртай байдаг. Тэрч утгаараа 50 багийн ирж чадсан баяртай бас аяга их урам зориг авлаа үйлчлээсэн тий. 走在路中间啊。
外侧。从中戈壁一路颠回来，又冷又饿的我们，简单吃个拉面，赶紧又为了明天要在普觉牧师的教会进行的青少年聚会来做准备。虽然是一样的内容，但还是要检讨，看看我们有哪些有可以调整以及修改的地方。真的已经第3天了。昨天的活动啊，我们是第1场。建议就是因为不要让他们这么明显，让那个人知道是不是牧羊的人，所以我们就一起走动，可是拍的人只有那个人，这样他们就以为对啊，他们就以为都是。我觉得这一次我都没有一直在跟大家在一起嘛，就是可能开会就开2次，所以来到这里我就发现大家都好厉害，我就觉得每一个他们的那个恩赐啊都发挥得很好，就是以前我都会一直去做，我就师母我来做这些，然后我发现大家都会自动自发去做自己的岗位，就变成我可以在旁边去看他们怎么样去做这些事情。虽然我也是年长一点，可是就是在他们也很尊敬我啊，也是传道。可是我比较喜欢做朋友的感觉。我觉得今天我比较开放一点，就是跟大家开始玩起来。而前2天我还在观察。我的人就是这样，我就很担心人家会不会因为我开玩笑不开心。可是今天我就觉得大家都很认真做事，而且也可以就是一起做好朋友。对，是我会有这样的形象。是在哪里？路口。吃饭。刚吃饱 ，Yeah， 现在要回饭店。是的，然后准备去博物馆。Yeah， 很期待成吉思汗。没错。看一下成吉思汗如何打下蒙古。要记得成吉思汗不是骑马，对，是骑狼。哦。成吉思汗骑狼？没有啦，对吧？他是骑狼，对不对？没有啦，骑马吧？因为打游戏的时候是看他骑狼啊。真是快被他们笑死。究竟是骑狼还是骑马？来这里应该都找得到吧？可以拍这个墙。Yeah, lots of this kind of thing. 要拼也看得懂。I have traveled all over Mongolia. Wow. So big. Not already. Like Free guy. Like 马的记号，看马记号的那个。哦。 To sign. 听说拔起来你就是成吉思汗。你历史很好。我历史很好，但是我看不懂。Control China. You step in this ship. Yeah. You and the next. Yeah. 非常有兴趣的2个历史，教育人刚，然后这个是听到历史就觉得头很痛，这几个。啊，这是假装自己也有兴趣。那我跟你说。 1326，这都是元朝，因为元朝总共只存在90年，所以后面的那个可汗，后面的皇帝都年纪都很小，所以才是因为这样。对，小小就上来，然后小小就死掉了。那他叫什么名字？对啊，什么可汗 ，Rinchebo 可汗，我不知道什么。塞车啊！在蒙古能开车，全世界都能开。喂。Maybe you can drop us. Good luck. 1921到2025的
参观完博物馆又去 shopping， 今天真的是难得放松的一天，时间过得真快，短宣的行程已经过一半了，明天又会有什么样的挑战呢？你要整个进去啊，咬不断，咬不断。哇，我也是。I don't. He knows. Saya amt is new to war.